本身喝了酒了，现在状态也不好，唱不出什么好听的歌。第一句唱前半生，走马西风长路。第二句唱莫回首，是在飘荡亦无情故。只为一扇窗，完了，没有歌唱。找，要是虐的话呢，是不是应该开那个带那什么的、带剧情的那个呀？我找找剧情版啊。我找找剧情版。我记得我下了，但是不清楚。找找。剧情版在哪儿啊？我昨天下了呀，我昨天特意下的呀，是昨天吧？这个吗？也不是，我是用哪个播放器放的呢？那就不是这个，应该是在这里。归离谱，找不到了，可能在群里吧。我群里，我可能是传到群里了吧？我不记得昨天传没传，看一下，看一下就知道了。没有，又得重新找。秋风落叶轻扬，都没有，都没有啊，都没有剧情啊，重来吧，直接播那个吧，应该是这个。轻叩着两三声，木鱼停顿又再次敲响，和着他悄然而至的清唱，般若情意如风，树下他将佛偈一声声，禅语无名唤有世间情。他为缘。
伴他身旁。佛说五蕴六度是浪，将因果都念作业障，前尘归依是痛后才懂得绝望。在树下故事里，他静静做着诡异的梦，入了心底的是他声音，还是未知的叫佛什么呀？佛龛吗？是叫佛龛吗？啊，佛龛念龛，疑惑了。到那个字的时候，突然疑惑了，然后就不就就就，实在抱歉，我这个文化水平低啊，尤其是遇到古风歌里边一些奇奇怪怪的字儿，我是真的不认识，真的不认识。然后有时候正在唱的时候不认识，又来不及去百度，所以就。所以就只能就糊过去了。哎呀，我哒哒哒哒哒哒，嗯嗯嗯嗯嗯。成比例，找点安静的歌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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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
村庄住着一个南方的姑娘，她总是喜欢穿着带花的裙子站在路旁。她的话不多，但笑起来是那么平静优雅。她柔弱的眼神里装的是什么？是思念的忧伤。南方的小镇，阴雨的冬天没有北方冷。他不需要臃肿的棉衣去遮盖他似水的面容。他在来去的街头留下影子，方向在回眸人的心头。眨眼的时间，芳香已飘散，影子已不见。南方姑娘，你是否习惯北方的秋凉？南方姑娘，你是否喜欢北方人的直爽？谁不眠的晚上，他嚼着口香糖，对墙漫谈着理想。南方姑娘，我们都在忍受着漫长。南方姑娘，是不是高楼遮住了你的希望？听一段南方姑娘那个笛子的 solo 吧。嗯，怎么没有啊？讨厌，
没有清洗的，算了吧。一会儿想起来去抖音听听吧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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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呜，这我看看啊，古风歌那天捋下来的有几个来着？